Hello， 大家午安，我是甘丽，我是美儿，还有出生不出脸的小助理。对。好，今天来讲的是这一款呢是日本，日本的梨王，它是来自鸟取县的。鳥取。然后呢，看一下它这里讲的东西先。那12粒装咯，4级咯，然后还有什么？清秀级，然后5公斤，它叫做王秋梨。王秋阿基那西。哎呦，欧得出来了！当然，我有学日语的嘞。欧得出来了！我大学的时候学过一个 semester 嘞。阿基是秋天嘛，那西是梨嘛。这里还有一个贴纸给你粘的。怎么搞得好像小孩子看到 sticker 很开心这样子？在鳥取呢，它有4款新品種梨，那它是寫的鳥取新品種梨，就是這4款。還有新甘梨、秋甘梨，還有那個 Golden Bear。新甘泉2個一樣。不一樣的，這個是秋甘泉，這個是新泉，這個會比較新一點它的品種。然後這個是梨王來的，在這4款裡面新的梨。然後在這個季節裡面呢，日本就是吃到這個梨王呢，就是王秋梨，那個吃到就是說它是，我講什麼？目前是盛產。目前盛產的，然後好流產帶的。然後它的季節會比較長，所以他們是 focus 種這個東西比較多。你看之前那些哦。他們種的就沒有這麼 focus 啊，所以比較短。他們新時下在最大的、最重本的就是王秋梨。對，然後這裡教你怎樣切啊，怎樣收藏啊，一大堆東西。哎，算了，總之是用刀切，收在冰箱就是對了。收在肚子就對了。收在肚子裡面才對。它跟梨呢，就跟我們平時看到的梨不一樣誒，它是好像雞蛋形這樣的，像雞蛋嘛。像雞卵糕這樣。平時的梨不是比較扁圓扁大的。裝啊。然後這個好像 oval shape 這樣子的，好像雞蛋的形狀。哇，每一粒都很漂亮誒。哇。不知道切哪一粒誒？就切這一粒吧。來。拿下去先 ，Go。它有什麼不一樣的期待哦？吃梨當然不可以少掉喝茶咯。對咯。準備了，那你倒茶我切梨。倒茶我切梨。為什麼要有這個傳統哦？我沒有問我媽媽哦，你有沒有問你媽媽？可是一直以來哦，我們中國人會老一輩哇，你看它的水好多，然後。這些如果是要配上一些茶啊，感覺是一種他們的傳統這樣子的。哇，你看個水好多哦。Very juicy。哇，它水好多哦。很清甜誒。是哦。很香甜啊，清甜。我問什麼狀態哦？我很少吃到這麼高水分的梨哦。好清甜啊。然後我們切開就沒有很大個技巧了，就這樣子而已。叮打啦，噔噔噔噔，哎，你的聲音怎樣啊？哇，很 juicy 哦！哇，很脆啊！哇，好吃哦！很脆啊！很好吃哦。口感如何？口感脆。肉質如何？清甜，很 juicy。清脆爽口的是所謂的。我覺得比雪梨還要再硬一點。它也是像雪梨這樣一咬下去哦，脆的。然後你再咬多2口哦，它又再化成冰的感覺。哇，好吃啊！這個。你看，我咬下去啊！咬下去要看個汁哦，只切吧了，它就一直滴了，看它水分一直掉，切吧哦。因为它不是那种层啊，你按下去就有水，这个只切吧就有水，夸张高。你看啊，哦，
好出去啊！哎呀，一口。这个好吃哎。嗯。用什么形容它？你看我剩下的东西，我有了过后剩下的是这个，它的 juice 全部被我吸回去了。你看我有一口啊！一直滴水哦。好热水哦！哇，我也是要叫个水仔鱼了，这个。Oh my god！ 哇！你看我有。这个是叫做水梨只是剩下这里耶，这样子一口剩下这里，所以它的水分是很高很高很高的。纤维会比较粗一点。它的纤维还好啦，因为你整个这样子才剩下这样而已哦。它属于是低纤维的了，它属于低纤维哦，因为你咬一粒，然后你剩下这个，然后全部都是水来的，就是讲哦，它的那个 structure 啊，水分会比较多过它的那个纤维。你看咬一口，剩下这里而已哦。又拿出来又吃进去，有没有搞错？它真的很像血，就是你吃下去哦，你好像咬不到东西哦，好像刚才我拿给你们看的那个，有一点尴尬啦哈。不过我要100%表达那个东西给你们看嘛，对不对？我这个配茶吃籽跟梨这些东西哦，很好料哎，又健康。我中国菜有干杯的。没有。我觉得这个传统就是最好可以延迟下去，因为我们有时候吃很多很腻的水果，我们就需要这些茶，帮它平衡回，就不会一直越吃越腻的感觉。就是我们可以坐着，然后不要开电视机，不要开 YouTube。看我们就好，看我们就好。开 Facebook 看回去啊！刚你美娥介绍梨的时候啊，来，我们imagine一下，来，我们的茶敲一杯一下，看 ，OK。喝茶有呛来呛去的吗？没有，没有。来敬你们的。哎，在马来西亚就是这样哦。真的很好吃哎。东又中又西，不中不西这样子啊，然后。然后什么？来，抢给你。这样子配。哇！得住你的头吃啊！有没有咬下去像冰块这样子？好像雪这样。哇！跟上次的差不多。真的好吃，而且它比上次的那个厚一点。比较滑。它比较滑，所以你讲它 fiber 出的时候，我讲 no， 它的 structure 是有的，不过它建构它的 structure 的时候哦，最主要的本体是水分。是它的水分在支撑着它整颗梨的那个 structure， 它是有 fiber， 不过水分更加的高，真的很高。哇，突然间觉得我好 pro， 这个好吃。我的头发要这样子，好像好 pro。这个梨好吃过上次那个 snow bear， 这个梨真的好吃过 snow bear， 而且它比较厚哦，它的肉有这样厚哦。它 snow bear 的肉大概这样而已，它的一半而已。Snow bear 都要3粒100块了，这个1粒才50块。那心有一点点微酸。心切掉它啦。那我过心切，要切掉那个心哦，因为它的心毕竟还是会有，所以要查。这一嚿梨，这一嚿梨配一杯茶，这个很适合配茶的，因为它真的是很甜啊，它真的会很甜，而且它水分太高了。这样反而一直配茶哦，你可以吃过2个，不然你只是吃2个觉得很腻。你觉得腻哦？如果你配茶的话，你可以一边吃一边切啊，一边谈情说爱呀。哎呦，然后又在找茶了。哎，这个传统真的是要延续下去，然后哦，我要讲什么忘记？讲了。就继续吃梨啊。今天介绍的是来自鸟取县多多里一个。OK。王秋梨，日本的梨王，进化版的 Snow Pear，好好吃。拜拜。拜拜。